杭州滨江月明路上有一家上进门店，汤先生说最早来这里办卡还是2012年，当时门头挂着其他美容美发店的招牌，办了会员卡后，他和家人到店里消费可以打3折。随后这几年，这家店铺的招牌换过好几次，老板也换过几个，其中有个名字叫巴伦之恋。然后巴伦之恋是什么时候换招牌的？2015年的时候吧。换成什么？换成了这个尚轩。那么当时你们卡里还有多少钱？本来是有4-5万的，然后后来当时他给我打了对折，变成2万。当时为什么说给你们打折扣？他说我们只能承认2万来块，然后你再续充，我再给你转卡，续充充了7000，2笔。汤先生说，2017年这家店的名字又从尚轩变成了现在的尚进。按照汤先生提供的消费和充值记录截图，从2017年到现在，他一共有2次充值记录。第一次是2017年3月25号，充值5000元；第二次是2017年4月21号，充值3000元。汤先生夫妻俩的日常消费既有洗剪吹和烫发，也有精油开背和一些理疗项目。他说认尚轩之前的一切余额和套餐，但是也要继续充钱才给你转卡，也是分了2笔，1笔5000，1笔3000。那么这次转卡的话，卡内余额要不要打折？那没有，这次没有打折了。汤先生说，最近夫妻俩商量了一下，觉得这几年在月明路这家店消费的经历不太对劲儿，每次都要继续充值才能办理转卡，夫妻俩总感觉被人忽悠了。上个月，汤先生向尚进门店提出退卡，在双方核对这几年的充值和消费记录时，他发现了一个新问题。我们计算是从就是他尚进牌子挂上去以后，应该还是就是大概是25000的样子的，结果他里面现在只有20000块钱，差了多少？差了4000来块钱。他们承认就是余额少了，他就说可能做账做得不好，或者是什么时候消费了没记进去。汤先生提供的这批截图中，每笔充值或消费金额的后面都没有显示对应的卡内余额。他说平时也没有收到过任何提示卡内余额的短信，所以记者在现场无法计算会员卡余额少了多少钱。汤先生表示，在民警的调解下，7月29号他和尚进门店达成了一个解决方案。要么就是把这个余额打到我的卡里面，要么就是我现金给你2000，达成这样一个共识。你们选了哪个方案？我们选择了现金。到现在为止，这2000块钱现金打给你没有呢？还没有，一直推脱。解释是怎么解释呢？就是说财务要做账什么的，我现在要求就是他退款，把所有的钱都退出来。滨江月明路这家尚进门店的店长回应，2000块已经转给汤先生了。查看转账记录，8月17号下午5点多，汤先生收到1笔2000块的转账，转账备注中有月明店退款的字样。汤先生解释，之前没有留意到他那个卡里是不是少了4000的余额。原来跟他算得清楚，结果收银把那个账单又找到了，最后给他查出来少了大概几百块钱吧。但是因为那天吵架，答应他退2000块钱了，又退给他2000。关于会员卡里的余额还能不能退，店长表明了态度，汤先生最后也做出了让步。卡里余额他要全退，全退之前的钱找之前的老板嘛。他在你们这儿是有多少钱？7000-8000块钱吧。消费完还剩多少？消费完按照之前的余额剩几百块钱吧。原来的钱我不正常消费就退不了。那么你卡里那个余额，你是打算再跟他要退呢，还怎么样呢？那就接着用吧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